重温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动人爱情美好画面，你被感动了吗？山口百惠是老一辈的女神，13岁出道，15岁风靡日本，21岁红遍东南亚，她几乎象征着一个美好年代。清纯灵动如小鹿般的眼神，皎洁清新如百合花般的面容，眼角眉梢那一抹淡淡的哀愁，美得令人难忘。难怪三浦友和会守护她一辈子。现在重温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动人爱情美好画面，你被感动了吗？1980年10月5日，山口百惠举办最后一场演唱会的现场，在万千歌迷的泪水和呼喊声中，百惠挥泪告别艺坛，与三浦友和结婚。一个21岁正值最美年华，正在事业巅峰的百惠如此看重家庭，选择嫁给幸福，这是和她的不幸身世是有关的。父亲的冷漠，母亲的坚强，童年的不幸铸就了一代女神。百惠在最美好的年华遇见了三浦，三浦阳光俊朗，他给予了她最大限度的关爱、理解和尊重，让其体会到爱的甜蜜和幸福。百惠不想错过，她倍感珍惜，回归家庭是为了三浦，才有了38年的牵手相伴。幸福一生，祝福他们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